在夜里的咳嗽非常惹人厌，它不仅会打扰我们一晚的精致睡眠，长时间不好的咳嗽还会让人的感冒恶化，严重的话还会引发肺炎。在弱小的宝宝咳嗽时，妈妈定不能掉以轻心，严重的话要及时送往医院就诊。平时也可以做一些润肺补气的食物给宝宝吃起来。小编在这儿向各位介绍几样食物，对治疗小儿咳嗽问题十分有效，妈妈赶紧学起来。在刘女士的家中，萝卜蜂蜜饮是老少皆知的治咳嗽良方，家中不论是谁咳嗽，一杯下去准能缓解。在中医理论中，白萝卜性凉，味辛甘，是食疗的佳品。蜂蜜对缓解咳嗽、润肠、美容养颜具有很好的功效。刘女士的宝宝小小今年5岁，她生病的时候就什么都不想吃，平日里喜欢吃的鸡腿什么的也都不想吃，但汤汤水水的她喝得进去。刘女士找到了这个方法，小小的感冒咳嗽就是做这种饮品治好的。方法非常简单，白萝卜切块煮熟，晾凉后再加入蜂蜜即可。秦女士的宝宝在感冒咳嗽时，秦女士也是用食物为她医治的，不过她更倾向于做一些营养更为丰富的食物，核桃鸭子就是其中一道。核桃富含各种氨基酸，能有效补充蛋白质。鸭肉性甘，味甜，能降低人身体内的火气，对孩子的身体也能起到很好的补充营养的作用。在孩子咳嗽时做这道菜给他吃，便能有效缓解感冒症状。但在做此菜品时一定要注意，不要在鸭肉中放入太多的调味品或者辣椒等刺激物，那样会影响鸭肉的营养。蜂蜜是李女士最喜爱的食物，它不仅能美容养颜，还能生津止咳。对年幼的患病宝宝来说，蜂蜜是最温和不刺激的天然止咳糖浆。李女士的宝宝跳跳身体虚弱，容易患感冒，每当这时，李女士就会给她泡上一杯百合蜂蜜水，跳跳喝下去之后，身体也会好很多。但是百合蜜会有一股天然的刺鼻味道，有些宝宝会不爱吃，妈妈也可以把百合蜜拌在水果中，一起喂下去，也会有相同的效果。蜂蜜味甜，富含果糖，在喝时要注意不能加太多，拌茶匙冲一杯水为最佳。李女士的妈妈是一位对饮食颇有研究的民间饮食达人，在他们家中，小孩子感冒之后一概不用吃药，李女士会给他们做生姜核桃杏仁汤喝。生姜辛辣，对通气管有很好的功效，而核桃性甘，具有补气润肺的效果，杏仁具有很好的补肾功效。做法也很简单，将姜片、核桃、杏仁一同放入锅中，放水煮开后用小火焖10分钟，晾凉后加入蜂蜜即可。当然，如果你家的宝宝咳嗽很严重的话，那还是建议你送宝宝去医院。食疗是一时的效果，妈妈们不能太过依赖于这些方法，而耽误了宝宝的最佳就医时机。咳嗽有很大的可能性将会转变为肺病，而肺病治疗起来将会很困难，父母切不可掉以轻心。